美食城呢，买一个鸭粉啊，桂花鸭，挺好吃的。今天人很多。不用了，不用做腿，你鸭血蛋，那我还是给我带，对，两个。我们来个桂花鸭拿走。好，搭菜。在这。粥面馆、煮面馆、西安小吃。现在粉丝鸭这样都8块钱了。好了。上车吃饭，嚟上車食。口罩价格，哇，又降下来了，4盒10块。没看到发，你问没开吧？问他。问谁啊？好像只是来看一下吧。好像那边开了吧？是吗？没啊？哪呀？哪个摊位给开了？我看他在那单位那邊。好啦，哇！你買呢個樣咩㗎？人梅啊，成人梅。鹹鹹地、酸酸地係嘛？攞住。哎呀，看看這位大爺多保護自己。哇，我們看看，今天好像越來越大份哦。我要买了那个什么样？哎，怎么拿下来的？哦，原来是这样子。这里是哇，很多嘞，鸭肉很多。这道呢，还是那个什么呀？老鸭粉丝。哇，好漂亮，好漂亮。这个它分开装了，以前装在一起呢。就變黃啦，嗱，依個分開裝嘅芫茜，這香菜啊，這樣比較，咁我話比較香，比較香，沒有變黃了。啊，這個，的確好吃。我再看看。你叫我啲冇錄啊？我就睇你有冇撳。有撳係嘛？撳咗3俾你嘛，我就睇你又睇喎，我咪以為你用。的確好吃。
我轉俾我又，我會 cut 㗎，冇所謂嘅。哇，這個湯好味道。烤排佬啊？嗯？烤排佬。冇事啫，我哋有標有俾標嘛。夠鐘未？啱啱過鐘啫嘛，咁咪抄牌。好了，我們吃了再說吧。食咗先講，拜拜。